养人类真的很麻烦的，你看还经常戏弄我，可是我一点都不笨，早知道这么麻烦就不养了，但却没办法，还是忍忍吧，谁让他总是给我买好吃的呢？哎，这不是天赐利的烘焙猫粮吗？知道我爱这口，又给我买了。咪一闻就知道这是高纤肉猫粮。不仅如此哦，还采用的是分段式的低温烘焙，锁住营养，还提升吃口性。你小时候身体不好，妈妈给你买的就是天赐利的营养膏，这次搭配他们家的猫粮一起吃，可以更好的帮你提升自护力。全部采用的是单一无谷配方，像你这种爱在猫砂盆里打滚的小猫也不怕软便了，还添加了鱼油和维生素 A 和 E， 可以更好的给你美毛啦。虽然有时候真的很烦，但是既然养了人类，我就要对它负责哦。